大家好，今天有幸请到浙江天使之泪集团的总裁，戚铁彪先生。戚总你好，你好，你好。我们今天想探讨的议题呢是专注市场与多元化市场的那个优势互补。因为我知道戚总这个您阁下的公司呢也有七大洲集团，就是房地产。也有这个天使之泪是做品牌，然后您这个是一个家族生意吧？对。好，您们本身上一代是从珍珠养殖开始，对。可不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当时的情况？好，我父辈的话是，就是说从30年嘛，应该说做珍珠养殖起家的，那么有30年。真正做珍珠贸易的话，我们也是有15年的历史。那么现在也是在2代人在同一个集团的旗帜下，在做这块经营。那么虽然是同一个集团，但是有分工啊。养殖这一块主要是父辈在做，那我们这现在的话主要是在做经营啊，从原料批发啊到加工贸易啊到品牌这一块。整个产业呢，应该算是都在做的比较完整。对。比较特别的，您把那些珍珠养殖场应该分布在中国各大省份吧？对。这个情况怎样？现有珍珠的话，主要养殖的话，在国内的话，主要集中在湖南、湖北、江西、安徽、江苏、浙江这6个省份为主。那这6个省份的话，我们自己集团的话，在每个省份都有养殖场。我现在将近应该包括我们自己集团旗下的话，应该有将近100个左右养殖场分布在这些省份。100个厂。对。每一个厂有多大？每个厂的话，小的规模的话应该是100-200亩，大规模的话会到1-2000亩。对。总共我们现在集团的话，应该有5万多亩水面。对。那么都是自己管理，还是说有一些合作的项目？应该是全部是属于自己管理。对。但是现在这几年的话，淡水珍珠的话，整个养殖区域在缩小。一个是水质老化，第二个是政府的话，因为养殖淡水珍珠过程中的话，会有一些有机肥的一些，不能说是污染，但是有一些有机肥的成分。那么对于整个生活用水各方面的话，有一定的影响。所以说现在的话，整个养殖水域的话，控制性比较强。那一个就是珍珠养殖场大概的生命有多少年？还是说无限的？那不是，它应该是有季的吧？就是说，常规的话，你一个养殖场，假如说你正常我们一批珍珠的养殖周期的话是5年。假如说同一个池子，你假如说养了两批的2个季养过去的话，整个水质也好，包括蚌所需的那个一些微量元素啊，整个水质跟土壤里面都会有一些欠缺，就是说你可能是需要恢复个同样1个周期或者2个周期以后，这样可能会达到差不多的效果。假如说你持续在这个水域里面养到10年以上，甚至15年以上，那这个水质就属于老化。就像地里面种西瓜一样，你一般是最好是种一季西瓜，种一季其他的植物，然后再种一季其他的，对，它就相对样会整个效果会比较好。这个也为什么你们要多元化的一个原因。对。然后你们把珍珠养完以后呢，就拿过来山下湖这里。对。做批发和什么贸易这个工作。那么自己会不会也做一些产品？有。我们现在的话，整个养殖场的话，就是说100%是自己供自己。那我们问外面的养殖户，同时也会采购，将近会50%左右是向周边的养殖户采购。那采购回来以后的话，里面的话会有做一些，其实很多类型。有些是最下层的，可能是批发给一些专门做珠粉厂，他们是有一些药用的，有些是甚至是做美容啦、面用啦都有的。那么有些的话，它是做食品的。食品的话有一些批发，比如说义乌现在的所有，其实全世界的所有的食品里面，只要用到淡水珍珠的这个成分的，它有染色啦，有一系列的就是杂质是作为食品级的，不是珠宝级的，其实100%是从这个地方出去的。那么像我们公司也有做。那么真正高金额的、高品质的话，就自己这些公司做成半成品或者成品。有做自己品牌的也有，然后有专门针对国际的一些品牌公司做一些服务也有。就帮人家加工。对，加工也有。然后也有自己的天使之泪。对。我看这几年的这个品牌化的发展都做得蛮不错的吧？我看你们这里本身的定位啊，或者是那个市场推广啊，各方面有做了什么工作？
那么我们自己这个品牌的话，因为说是从2000年开始做的，到现在也有10年了。已经10年。对，已经10年了。那么这个品牌的话，因为说，当然在行业内的话，现在已经有一定的知名度包括整个从国际的专业的行家来讲，应该大家都认知的。那么现有的话，因为是国内的整个市场环境，就做品牌效应的这个环境的话，我相信这几年可能是效果会好一些。那我们前段时间就说也在公司也在策划，就在今后的话，朝着自己怎么样把这个品牌起步点、立足点的话，在国内把它做好做好做强以后，然后最走向国外。那么除了走向国外，对中国的内销市场呢有什么看法？中国的内销市场的话，其实这几年的变化其实是非常之大。可以讲是说的长一点，最多也是5年吧。就说5年以前，几乎好的东西都是出口。那么这几年的话，其实真正好的出口跟国内几乎是打平。就说内销市场的话，现在的话，无论是大家都知道，现在国内经济也是非常好，非常，特别是在一些大的城市，杭州啊、上海、北京啊，无论你在好的商场进去，有卖钻石、卖黄金的地方，现在几乎都有淡水成熟。因为现在国内市场也接受了这一块，就是说，因为现在倒不是说是以前国内不接受，因为现在一个是消费力增强，第二个是加工工艺也更上。现在淡水中的工艺的话，从加工的，无论从它的光线、品质都不亚于，就是绝对不会输给那个日本的海珠，包括塔希提珍珠或者是澳大利亚珍珠，对，不会输于南洋珠。所以说这种品质的话，现在国内的消费者一个是认可，第二个也是能接受所以说整个消费群体都在培养。对。这个天使之泪集团呢是一个家族生意嘛？对。第2代，那么家庭成员蛮多的吗？还是有多少个？蛮多的。都是一直都在这里，一直在这样来做。对。我们是父亲的话我们父亲他们是3个，那么各有各的分工，主要是负责养殖场。那我们自己的话，我们是兄弟2个加3个妹妹。然后呢，主要是各有各的分工像我大哥主要是做公司统筹这一块，因为他是董事长。然后还有对外形象然后采购这一块也是他主要在负责。那我呢，主要是负责整个公司的经营管理这一块。那么还有对外投资这一块也是我在做。那我们业务上的话呢，是3个妹妹她们都有分工包括国外参展、香港公司包括国内销售然后呢，我们在天使之泪就是在成品销售这一块，另外还有2个小的股东有2个股东，他们也是在负责各方面的业务在做。那么有没有什么计划把这个家庭生意变成一个上市公司的一种做法？这一块的话，因为我们整个产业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历史原因，就是说从产业的管理结构模式包括从整个财务，包括特别是去年前年的整个金融危机，因为对于整个珍珠属于奢侈品或者作为消费品的话，出口也好，打击比较大，它起伏比较大。那么公司的话，目前的话虽然是家族式的经营但是我们尽可能在按照就是说规范的企业化管理在运作了。那么现有公司的话，其实也设立了股份制，也是改制成为股份制公司。股份制是不是就是作为上市公司之前的一个？对，股份制的话，就是说上市公司的架构必须是在股份制的前提运作。那么股份制公司的话呢，它整个无论从经营管理到财务到一系列的东西，都会要求比较公开比较透明，然后比较规范。好，谢谢季总跟大家的分享。谢谢。